位姐姐今天办隔间的时间来回去，放心，绝对有事做。那个遗憾也是办事人在那边，然后过了那个先又叫后续的报，然后先翁就讲说，你知道刚刚那个地方是哪里？然后后续他各位姐姐，对，答案是我们知道说南天了，所以后续南天了，先翁说答对了。然后我们知道明天总共东西南北中5个人，那我们求好，那回就是要走南天了。然后先翁他就走了，然后后续就问先翁，可是我过南天了，不是要对三宝？对啊，因为我们道场都这样讲。然后我觉得为什么刚刚后续没有对？就是刚刚后续过南天了也没有对三宝。先锋就指着他，指着他自己，他的意思是说，因为有我，就是因为你是先锋拉着走的，当然人家就不会那么说，你三个好，当然不会，对，所以各位请依这个理来推，将来我们回里边，各位请要不要对上？要，将来如果回去的时候，你是谁呢？我们发现了，济公老师跟你有缘的仙，我带你回去。或许看，这个当然不用对三宝，为什么？公园活满啊，怎么样对三宝？三宝是一个接引的名相，就是你只有求过道都没有接近道场，当然要考证一下是不是真的求过道。各位学姐常常回家，来佛堂回家，回我们自己的家也是一样，来佛堂，有每次到佛堂，人家都跟你考验三宝，只有那种刚开始第一次接近，不知道真的有没有求过道，会跟他三宝，对不对？跟他考证一下啊，对吗？所以将来回去也是一样。我们平常来佛堂就好像回家，将来回去还会考吗？当然不会。真正的三宝就在我们身上，你在办道度，你会有智慧，又有慈悲，第一宝、第二宝、第三宝，全部都在你身上展现，就不是名相的三宝。那如果说都没有接近道场，那当然就要怎样？好像回家失散多年，回家他还要报法，生住地方信你，然后对不对？出生年月日，对嘛？这个也是三宝。我们岔开道场当然不用，所以这个或许的时候你就觉得，原来仙佛看进去不用三宝。所以各位姐姐，希望各位姐姐将来我教大家回去，是有缘的仙佛来看。如果是你看到土地公、王爷，或者是甚至是七天仙带你到哪里，南天门口排队，办事人员发牌子，然后一一拷问，或者来看自己修道还欠点功夫，然后又飞到那个地方之后就停下来，先问慈悲啊，说到了，双手放开来看，然后或许会看到我们。就讲这里是以天的功德池，功德池。功德池就是存放我们修道以来的功德最过程。那或许就来端详看这个功德池，它那个门一进去的门，它是跟我们那种一般的山，大家有没有去过天眼佛院？它那个门是4根柱子4根柱子，所以就跟我们一般的人差不多。可是它比较不一样是这个挑尾，那挑尾是比较高的，就挑上去。所以那个挑高很高，然后因为天空又都亮亮的，而且看那个上面，因为不是看很远，所以看不是看很远，就看到好像哇，感觉这个建筑物，我们人世间从地上盖上去，感觉好像从天上挂下来，就有那么一点味道。但实际上，它还是从地上建上去，我们没有办法看到那个很就近。然后或许就看哇，右手边这边有一个金色的墙壁，或许就哇，想去摸看看，当然不是只是想说这怎么会有金色的亮亮的东西？因为很亮，你看不到东西，看到那个金色，会觉得
是半圆形的墙壁，半圆形，摸下去，哎，软的，这是纯金的，软的，然后摸下去结果那个整个墙壁居然动起来，整个墙壁都动起来，动起来，后学抬头一看，有个东西弯下腰来看后学，后学一看，吓一跳，因为从来没有看过这种东西，后学马上跟仙翁讲，仙翁赶快跑啊，有怪物啊！然后后学就开始往后跑，结果仙翁说，哎，你不要跑，不要跑，不要怕，他们是以天公得子的物跑天，是人啊，所以各位同学将来回去看到了，不要紧张啊，那个就是人啊，你看到跟我们人世间不一样的这种动物，那个就是人。然后，因为或许从来没看过人，我们平常看到的人都画的很可爱，很有模式啊。可是或许看到那个不一样，那种感觉是真的会吃人的，就是而且它的头啊很庄严很大，大概跟我们后面的这个门差不多。然后它因为它是扬起来，有没有？扬起来大概有大概那种高度这样看，大概有9层楼高，所以算是很高的。俯下来当然很害怕。那希望说不要紧张，就是以天公得子护法天，我们过去看，金色的，它那个头长得有一点像狮子，但是又不全形。然后先翁慈悲右手边对金色的，它是鉴察修行的、行功立德、立功立愿、积功累德，就是行善积德，做好事。简单来讲，就是好事，有一头金色的人在看。然后先翁一比呢，说左手边有一头青色的人，青色，结果左边又飞下来一头，那青色的那个头长得跟右手边就不一样，头比较像鳄鱼，但是又不是那么长的，只是说他们嘴巴像鳄鱼这样。然后不行一看，他也低下头来，好像是互相问好，对不对？然后他低下头，先说左手边这个，他是鉴察修道人的恶心恶行、歹心歹念、邪心邪念，就是做坏事。也有这一头青色的剑，然后他就眼睛张大看后学，然后后学心里头就有一个很清楚的感觉，因为我们看人家，你自己清不清楚对方在做什么事，有那种不一样的眼神，他那种眼神就是，你不用来，所有的事我都知道，所以后学就哇，他真的知道，后学做什么事他真的知道，有这种感觉，然后希望说你跟我来，就进去。进去之后，天公很慈悲了，他说：“我知道你有疑惑了，为什么有疑惑？因为后学求道之后就是做佛堂，后学不是说像开法会之后才就是求完道没几天就做佛堂，然后一住就住很久，所以等于说我后学在道场上还算是很尽心，虽然后来因为环境转换离开道场，可是感觉上。”这么后学以前这么认真，怎么还会出这样的考验？我觉得这有一点这个误，而且但是你不要疑惑，也不要怀疑，这个都是有前因后果。而且我们就跟后学开始，说为什么会出这一次车祸？原因过去的意义早在300年前，300年前，后学在大陆沿海地方的一个那种地方叫宝。如果我们现在去查资料，我们大概知道，大概是明清那时候这种叫宝，什么宝什么宝那个，因为没有钱，所以大家住起来就是宝。然后我们家在那边，然后呢因为很穷嘛，就想要外出去赚钱，然后就邀了自己同村的3位，一起到外地去打拼赚钱。你就想以前你又没有读书，又没有学问，你只能做什么？对啊，苦肉，然后苦肉大概也赚不了什么钱，唯一能赚钱的就是什么？走私，没有经验的就是我们大概只能做黑的，就是政府不许可的，利润比较多所以那时候就去做
这样，然后那好不容易就做了几年，那也赚了不少钱啊。那有没有人会愿意一辈子做这个？钱赚够了就想说要洗手，所以就跟同乡的讲说好，那我们就钱算一算，准备怎么样回乡？就一算，哇，这钱真多啊！所以你看，歹心钱赚来的有两种结果：第一个被最歹心的人把他独吞；第二个怕跟你一起合伙背叛搞出来。所以那时候或许就做了一干二净的时候，就是把另外三个怎么样，不想修道人，就是那时候那辈子确实就这样。然后后续半夜杀了2个，另外一个要跑被后续拿绳子把他勒死、吊死在井里，杀了3个人。那当然钱就很多，后续就拿回去自己的家乡。那回家乡以前，你离乡背井考上死掉是很正常，因为在过去大陆又那么大，它是交通音讯全出去大概就是有那种大概不会回来。可是后续回去跟他讲因为闯犯了怎么样，别的借口，结果就给他家属一笔钱拿掉，所有的钱财就后续不多。那一直到那一辈子50几岁的时候，哎呀，天天晚上做噩梦，吃东西也吃不下，天天梦见被人家追杀，要不然就在悬崖怎么样被推下去，天天都惶恐紧张，结果身体就生病了，就一直瘦下来。然后我们那个村庄的保长，算是我们现在的村长，就来慰问你生病啊，因为后续有钱在下面做很多建设，就盖了很多路啊，盖了很多房子啊，所以他认为说这个人真的是怎么样不错，大好。各位，如果人家都讲大好，大家要考虑一下这个人的出身。然后候选人就去，然后那个村长就到候选家了，结果他就讲他说：“哎呀，我认识某某庙有一个老和尚所以我要帮人家像排解这些东西。”然后就去去找那个和尚，那和尚开口就问：“你这辈子有没有做什么亏心事？”然后就只好把年轻时候杀人越货这件事就讲出来。那个和尚说：“那你这个是现世报，他们要来讨你的命。”然后学问说有没有什么消解的办法？说有，你必须要怎么样来超度他们。但是在那一个时代，大道还没有这么单纯不错的时代，所以当然没有办法，只好怎么样，就办了一般的诵经法会。3场过后，或许还是不安，那就这样就怎么样解决了吗？说没有，那个只是把这一辈子要发生的怎么样延后，就是你原本要往后，所以真正道场虽然讲诵经回向，其实各位姐姐要了解诵经回向是让你原本要讨的那几先给他利息钱然后呢，让你有在道场上行功立德，真正去把本金。不是说哎呀这样还了就都不用只诵经都不用办到业，不许那个只是把你的恶业服下来，要让它怎么样接上来。所以真正诵经，不许可以讲一句话，超生了死没有。所以那时候就这样子，他说这样子还是不行。后学问他，那怎么样才能怎么样这个也可以断掉？他说这个没有法子，你已经造下了，我成熟的时候就要到，所以后学就很担心。然后，但是也因为这样子有缘，后学就开始走上了那样修行。然后后来后学问他，那怎么样才可以那个减轻呢？重报轻功，就是你要怎样呢？诵经，你要印经说，你要修行，要持斋，要念佛。所以说那一辈子开始修行。然后后来就过世了那因为种下念佛修行的人一直投胎当着所以各位善缘不进，恶缘不会来。恶缘如果你善缘还没进来，大概都是助缘，会来
现在可以到那个会一下了解一下，不会真正考的那么严重情况，还没有，我没那种根气。哦，好，然后被后学杀掉的这3个人怎么办呢？因为被后学杀掉，嗔恨心所性很重，就堕到恶鬼道跟地狱道去。这一判就是300年，要在那边受苦300年，300年后放出来，这3个月见就要来找谁？找后学算命，不对，算盘，就要考命啊。那后学那时候就在台湾，这辈子出生的，结果他们就开始找，300年到了就放出来开始找，从300年前或许归空的那一个村庄的地，每个村庄有不一样的地，比方说台中有台中的，台北有台北的地，那管的人是不一样的，所以各位不要以为阴曹地府那个是有各地有没有不一样的，阴间跟我们这个只是差异一个空间，都是同样的地点。好，然后他们就从那边他那一辈子转世投胎到哪里去那边又问到最后一辈子已经在台湾，他们就怎么样先两岸就通达到台湾来对，18年他们就怎么样来台湾，就开始找后学，要逃命。就这一找，他找了18年，考了足足18年，到